集《三足神鸟》。城主，打探清楚了，三少爷昨天就去了天宫山寻找茶园。只是听闻天宫山的茶园被妖兽霸占了。知道了，下去吧。是。这是太阳打西边出来了吗？景哥不担心哪吒闯祸了？哼，城主的儿子总是要有些担当的。真是的，明明心里为儿子骄傲得很呢。最近一段时间，陈塘关的商队越来越少了，也不知是什么缘由。如果真能振兴博茶，使城市重新繁荣，冒点险也值得。就是你制出的至纯之茶吗？神奇，真神奇。哥，茶林该不会是脑子刚刚被打坏了吧？哪吒胡乱搞出的茶有这么好喝吗？虽说味道还可以，可这茶叶的香气回甘都还算不上是佳品。你懂什么？这茶还原了大自然最质朴的味道，美妙无穷。哪吒，你可愿意随我制出绝世灵茶呢？绝世灵茶？绝世灵茶能重振多少茶叶铺的名气吗？振兴茶叶铺？这绝世灵茶可是千金难求的宝贝，若能制出，莫说是个小小的茶叶铺，就是你们陈塘关都能衣食无忧。好。都给我起来。烟壶还没醒，他施展秘术嘛，消耗比较大。就算喝了茶灵千倍的灵茶养伤，也得休息几天。真是羡慕电壶，都不用早起呢。全都打起精神来，茶叶马上就要醒了。茶灵前辈，茶叶也会睡觉吗？当然，所谓茶艺有灵，不同的光照和雨露程度，茶叶的状态也完全不同。嘘，就是现在，快，我去采茶。好，我来接。这么大棵古树，我采另一头的。动作轻点儿，别踩坏了古树。就是你了，杨梅，接着。交给我吧。对不对，瞎摘什么的，要摘取全形之茶。哪吒，要连着茎一起摘取。看我的。接着。前辈，看，芽叶茎全烂。真是浪费了这古茶。风光，选择茶叶必须谨慎，太阳出生之时，纯阳之气喷薄，引万物复苏。采茶之时，以茶茎壮，叶片肥，茶芽嫩为最佳，两相结合，可谓是茶中珍品，这才有资格制成绝世灵茶。而这样的茶芽转瞬即逝，就算老夫我亲自采集也是……我的话还没说完。前辈，你看看这个行吗？
疼。这即使是我第一次采到这样的茶叶也用了一个月的时间。前辈，这里还有。两片，这是何等敏锐的感知力呀、天才呀，天才。前辈，现在我要开始喽。在那里。那里还有。还有还有，前辈，他们好像就在我身旁长大一样。这里、那里、接着，好多啊。这么多极品茶叶真是意外之喜，我们进入下一步吧。准备好喽。干得好。好的，我再来加把火。三昧真火，这娃娃真是天助我也。哪吒，我来，交给我吧。要开始了。还不够，我也来加把火。哪吒，老夫这百余年才收集来的太阳之镜，你可不要糟蹋了。哪吒，怎么会这样？哪吒不是水火不侵之体吗？世上无不破之法，更无不破之体，若非天赋异禀，怕是早就化为虚无了。茶灵前辈，那现在该怎么办呢？哪吒，你的肉体早就被三昧真火淬炼过，收敛心神，身心合一，痛苦自消。就是现在。不好，太着急了。哪吒的身体疼疼疼疼。守住心神。再来。来了。前辈，哪吒已入无我之境，听不到的。无我之境什么人？三足乌，你不待在扶桑树上，怎么到这儿来了？三足乌，它不是祥瑞之鸟吗？茶陵老头，没想到你居然躲到这么偏远之地，难怪天妖久久寻不到你呢。天妖？没错，良禽择木而栖。如今天妖大人看上了你的灵茶之法，我劝你还是识相些，跟我走吧。凭什么跟你走啊？没想到我们崇拜的三足乌居然如此不堪，小心我罢过你的忙。没错，什么狗屁天妖，我们可不怕，是吧，前辈？大胆！妖妹，快躲开！娃娃身手还不错嘛。你们以为能与本尊斗？你们快捂住耳朵躲起来！可恶，绝世灵茶明明近在眼前了！束手就擒吧！干得好，卡林前辈！你竟敢毁我羽毛！我不是故意的。再等等，我的茶。少废话，跟我走。不行，还不行。你诱毁我羽毛。
我说是手自己动了，你信吗？老家伙，你完了。他光着小脚丫，他踩着风火轮，他穿着红肚兜，插着两个冲天酒。小英雄小哪吒，小英雄小哪吒，小小身躯造神话，小小身躯造神话，活泼可爱有想法，善良勇敢就是他。小小英雄小哪吒，小小英雄小哪吒，小小身躯造神话，小小英雄小哪吒，小小身躯造神话，小小身躯造神话，活泼可爱有想法，善良勇敢就是他。小小英雄小哪吒，小小英雄小哪吒，小小身躯造神话，山巅斗地保卫家，守护着你就是他。